好，那灵感对应呢，是我们在11班的课还没讲的，因为它是一个我不想太快讲，我看你们投机取巧，不听课只看只翻牌，然后呢天天抓着我问啊，那个案例会比较复杂，然后想提前看的可以去看知识星球，知识星球有 L3，10班的 L3也有专门讲这个案例，然后我们周6那节课也会讲这个案例，它的前身是什么呢？它的前身是灵感对应，本身就是灵感对应，很多教学机构好像都有教这个，只是我有改良。第一版好像是上面3章，下面3章，这是一版；上面3章，下面3章和未来发展，这是一版。然后我在这个基础上补了一张建议牌，这是我们教的灵感对应。所以呢，灵感对应你就会发现说，它是看1对1的关系，看想法非常全面的一个牌阵，它侧重点在于想法。然后你们会在小红书啊，又或者是什么占星猫啊等等那种看到说，每张牌什么，这个是我对他的影响，他对我的影响，我怎么乱七八糟。就我们教学的这版呢是没有这么复杂的，我们教学的这版呢，就是上面3张是一个人的想法，这3张对应的就是一个人的想法，纯无牌阵。这3张就是看问卜者的想法，下面3张看对方的想法，未来右边这样看未来的发展关系发展，左边这样看建议。这是改良过的，大家记一下啊！你们不要去看到那种每个位置对应一张，然后乱七八糟，那个会很乱，不好用。就是因为不好用，我才改的这个，好吧？这是我们教的恋人对应。好，基于这个恋人对应呢，我们来看这个牌，背景呢是看跟妈妈的关系发展。好，然后问题是看妈妈关系发展，看这个妈妈的案例就很揪心。问卜者异地工作跟家人1年1见。近期8月中准备回家，想看跟妈妈的关系发展，就是看得很谨慎了啊。1年前问卜者带男朋友回家，妈妈勒令分手，于是问卜者跟妈妈吵架，矛盾没有解决就离家了，但还是有联系，跟男朋友到目前没分手，跟妈妈也有保持频率不高的联系，但妈妈知道你还没分手对吧？这男朋友这就2种可能，要不然你男朋友真不行，要不然呢就是你妈妈比较挑。就是你妈妈知道。这是个问卜者的妈妈，对，就是知道你没分手，也是挺闹心的。半年前给问卜者买的保险没正常扣款，所以走补交流程，简单的事情3-4天反复解决不掉。问卜者情绪爆发，也不能爆发呀，最近水逆，双方断联至今，也就最近断联，对吧？但8月中还得回家。然后背景呢又有因为男朋友的事情，就是其实应该是积攒了蛮多的矛盾的。真的，我们好像那个情感频道，就我不想3月我3月断联至今啊，不容易。断联半年，对不起啊，3月断联至今，好的。好，半年前才看到半年前深夜情感交流平台，这我不想当爹味很重的，哎呀，妈妈辛苦，妈妈不容易，这我肯定不想干。咱来分析一下牌，好吧？首先呢是问卜者，这组牌3张大牌呢，大牌重，尤其妈妈大牌重也是能理解的，对吧？好，我们先看问卜者牌能不能找到共性，都眼含泪水。能不能找到共性？问卜者的牌的特点。或者最突出的你们能感受到的都行。对，知识玉米总结很对。问卜者牌非常小孩，自我，为什么呢？结合背景，你想，我们说太阳本身就是个小孩的状态，对吧？他虽然是个重生小孩，圣杯侍从也是个小孩的状态，那宝剑五呢又是一个沟通方式出问题的太阳圣杯，对，所以其实这个问卜者的牌，当然了，我们只解牌，也不是骂人，也不是针对人啊，也不是说妈妈就是对的，所以我们只是单纯解牌，大家不要过度代入。问卜者的牌确实会更小孩，更自我。其实积极一点讲，就是他没有受到断联过分的影响，比起妈妈，对不对？但同时也说明他的性格里面，至少在跟妈妈的相处里面，他其实是一个相对稚嫩、相对幼稚、不太成熟的状态，这是一个。以及你会我们先把妈妈的牌，我们感受一下妈妈的牌，有点压制。全图，你把恋人放哪了？妈妈挺难受，长者，恋人，你家恶魔有天使啊？冷，也在反思自己。妈妈的牌一个是土元素特别重，是的，沟通有些力不从心，所以其实妈妈的牌会有一种，我找一个词啊，迷茫混乱，更注重现实问题，会有一种凌乱感或者破碎吧。我觉得妈妈的牌挺破碎的，道心破碎，破碎无力。
对，所以其实这是妈妈的整体上为什么隐者逆位也是那种提灯找路，对吧？就是又是长者，但是呢，你能让一个长者是吧 emo 了。恋人逆位也有沟通上的问题，双子座的特点，但是星币五又是一个土元素，土元素重怎么理解啊？你家小孩跟你断联了，你土元素重，那肯定啊，自己养大的儿啊，自己养大的小女孩啊，跟你断联半年了，现实层面上的断联啊，你不得难受啊，你不得担忧啊，你养老咋办呢？孩子不听话咋办呢？孩子真的跟这个男的真的拱了我们家白菜咋办呢？你能不担心呢？是不是？这都是现实因素呀。你要知道背景是有男生的因素啊，对吧？好，然后呢，这男的这个带呼吸的，当然不针对问卜者的男朋友啊，可能也是妈妈的一些没想通的，这就要我们慢慢结合牌面，对，考虑很现实的问题，考虑很现实层面上，毕竟又是异地工作，没有实打实的见面，所以我觉得妈妈在现实层面上是有破碎感的。解完这个案例，这个同学不会哭了吧？好，我们来看问卜者。就是我们这两者一对比，其实就很明显了。同时呢，我们会发现，这就是恋人对应和维纳斯都能解的，但是它角度比较刁钻。问卜者的牌缺什么元素？唯一缺的元素是什么？土。妈妈什么元素最重？土。所以说明什么？说明什么？问卜者没有看到妈妈真正担心的东西，懂了吗？就是问卜者唯一缺乏的是妈妈最重的部分，这是有种感觉是什么呢？就是有种我看李嘉诚的感觉，就是我最缺的钱他最多，是这种感觉，所以你会这是对吗？对，这就是复杂牌阵的，对，就复杂牌阵有个点其实是能看的，就是问卜者是最缺土的。但是呢，妈妈的土最重，所以我觉得问卜者没有看到妈妈真正担心的，问卜者是更多的是用他小孩的视角。对，我们不能说妈妈担心嘛，我们就只能我们客观点讲，把你跟你妈妈放在天平的两侧。我如果只强调妈妈担心的，就会把妈妈放在高位嘛。我们放在天平的两侧，问卜者看不到，就是问卜者看不到的部分是妈妈最重要的，或者妈妈最关注的部分，这个是你们天秤失衡的主要原因，那就是土元素。那我们就去看这个土元素对应的东西是什么，结合背景，懂了吗？好。我们把这个拎出来了，两人还是好深，担心的地方是小朋友看不见。对，天下妈妈都一样，呵呵，这个男的背景有不同吗？我们先来看女生，其实你能在问卜者的牌里看到一些东西的。问卜者的首先缺土元素，对吧？就是在跟妈妈的关系里面，其实最缺乏关注的土元素，我们就不会只说什么钱，对不对？对，最缺乏的是你妈日天秤，就是你想，问卜者缺土元素，最缺失的是什么？责任感。土元素跟责任感，然后呢，跟这种踏实的稳重的感觉有关，再加上小孩子因素重，所以其实我觉得问卜者他相对来说不是很成熟，这是肯定的，这个牌很突出。就是我觉得缺土元素，再加上小孩子因素就是小孩的因素重。哎呀，我要打哪儿呢？打这儿吧。会得出来一个结论，一个是责任感、责任心比较弱，当然它主要强调是跟妈妈的关系中啊，新的问题，还有一个就是确实没有讨论太长远的东西，以及我觉得没有那种处理关系的那种沉着冷静的稳重感，这是土元素所对应的。更多的是什么？就你想，又太阳火元素大火呀，熊熊燃烧大火，又宝剑五逆位，又圣杯侍从逆位。而且如果你们要再深度分析，你就会发现它就是一张很典型的一张大牌结合和所有的小牌都是逆位，会有什么特点？解决不了。走喽，撒花喽，远走高飞喽，它是这种感觉，大而化之了。你还记得我们讲太阳牌的时候吗？天高皇帝远，我妈管不到我，其实就是这种感觉。因为你在异地工作，大跑路喽，你想是不是？你要看背景，对，背景其实是异地工作，跟家人1年才见一次面，所以我觉得这个女生她有逃避的倾向，但她逃避的方式跟前面那种谈恋爱的逃避不一样，她逃避的方式其实就是真的就是大而化之。所以一张大牌正位太阳乍一看还不错，但2张小牌都是逆位，就行为层面上他其实是纠结的难受的，或者是想放任不管的，不想被管教。是的，这个牌形不形象，能不能理解？所以我们要抓住太阳正位是一张主导因素，再加上2张小阿尔卡纳逆位，就是太阳正位在这里不会理解为开心快乐，它是什么，对吧？理解 Max 是它是一种太阳每天升起，反正然后再结合背景，他在异地工作，每天就是反正你管不到我，那就反正我日子还能过，我恋爱还在谈，对不对？他还在谈恋爱，但男朋友还在身边。你反对，反正这男的还不是在我身边，他会有这种感觉，以及会有一种不想被妈妈管教的感觉。可是宝剑五的逆位，对自由，宝剑五的逆位其实想法上，你要说完全不担心以及说完全不混乱吧，肯定是有。但我们说过逆位，它会有种没有办法好好表达的感觉，所以我觉得你应该是那种太阳太
知道吗？大家太阳太远了，它能照亮你，对吧？但它太远了，就是你真正在身边的，对，心里还是有疙瘩的。有时候一想到妈妈，还是觉得闹心。哎呀，又吵架又断联又没联系，肯定还是有闹心的感觉的。有吗？有，但是他会逃避，他的逃避方式就回到太阳的状态，远走高飞喽，懂了吧？再加上上面是从逆位，我觉得还是玩心重的。对，憋在心里，以及他憋心里的远不及他真正觉得说，哎呀，放一放，玩一玩。对，有的肯定有。然后上面是从逆位也还是相对稚嫩的，以及说玩心重的。对，还是在太阳笼罩下，你看一样的。就总的来说，我觉得说句实话哈，问卜者的牌相对有恃无恐，这个好理解吧？相对来说有恃无恐，而且他就是那种逃避可耻但是有用，他就是很典型这样的牌。这个3张牌大家能理解到吧？他的知识点一个是他缺土元素，但是他妈妈最关注的就是土元素，这是最重要的。第二个呢是一张大牌正位，我们前面已经分析过好多个这种大牌是正位但小牌全逆位的情况，这也是一种问卜者。但3张牌的想法也是这样的，一张大牌和2张小牌逆位这么理解，然后再单张去解。解释会吵架赢了，但是也很不开心。你在哪儿看到赢了？或者问卜者觉得自己赢了可以，问卜者觉得自己赢了可以，但是有没有客观事实上的赢咱不知道，就跟妈妈吵架断联半年能那有谁能赢啊，对不对？但问卜者觉得自己赢了，又或者是觉得你反对我，但是我还是没分手是赢的话，这个是可以的，懂吗？换一句话说，说小爆发，换一句话说啊，小爆发，问卜者觉得赢了，你觉得妈妈有觉得谁输赢吗？也没有的。对，好，来看妈妈关注的部分。但我觉得他妈妈应该也是挺那啥的，有时候说话。来看妈妈的3张牌，首先是2张大牌，然后其3张全是逆位。全逆位的时候会有什么感觉？就我们说过，妈妈的能量发挥的非常的受阻，又或者非常的不顺畅，对不对？你想那怎么去理解了？我教大家，你觉得这3张牌都是正位的时候，妈妈会有什么感觉？很担心，但说不出口，是的。很担心，很关注，以及很想你现实生活中好好的、踏踏实实的关注你，说不出口，以及说他就不能好好的去表达也好，不能好好的去这么做也好。在3张牌正位的时候，你想恋人其实是多么好的这种妈妈祝福你的感觉啊，对不对？就是只要你妈妈不是那种见不得你谈恋爱的，但这个牌看着你妈妈也没那么变态，对吧？对，然后土元素又是物质现实层面上的愿意给你兜底的感觉，对吧？可这3张牌都是逆位了。好，然后呢，我们来看隐者逆位。隐者逆位，我们说隐者是有长者的身份。刚刚有个同学说这个牌妈妈有很强的长者的感觉，其实是对的。隐者再加上新币5，这2张都是土元素，又很关注土元素，所以其实我觉得妈妈是很想所谓的为你好，也希望所谓的你过得好，以及他会觉得过得好一定是基于土元素的。你要看一下你妈妈跟你的矛盾是不是有基于土元素的，就跟你男朋友那个事儿上，看一下你后面的解读啊。我还没看你的解读呢。你看妈妈会打听，考虑现实，你觉得你看看，觉得对象有点穷，我就说嘛，这个牌你妈妈很关注土元素的部分，对，在现实层面上、世俗层面上过得好，对，所以肯定是有的。然后呢，但都是逆位，所以我觉得你妈妈本质上反对你男朋友是她觉得你跟你男朋友在一起不能过好日子，土元素没有得到保障，现实层面上的保障、安全感、物质层面上的她觉得没有得到保障。隐者逆位怎么理解啊？不是想开了吗？隐者逆位只是想开了吗？它是土元素啊！你看冲天飞猪，你真的是你经常介于用元素解读，就用单一的元素解读，和介于只用牌意解读之间来回跳转。你像是不是？我隐者逆位是什么感觉？它的就没有它，因为你如果只用牌解，你就会觉得很难解。其实隐者逆位是什么感觉呢？就是他是有感到迷茫的。我觉得为啥不是正？我有点迷茫，因为他3张全是逆位，就他是清一色逆位，以及说半年没有回家。如果是你会不会心软？你女儿半年不跟你说话，半年不跟你回家，你会不会心软？你会不会心软？以及你想想，你要是刚开始就断联的话，你可能最难受。你都半年了，高低得习惯了吧？高低能想通点事儿了吧？都半年前的事儿了，你高低能看开点了吧？对不对？你不能只用单纯的，这也是为什么我每次讲吊人那张牌的时候，我跟你们讲，你不能把吊人逆位理解为想开了、想明白了、走出来了，不是这么去理解的。你要结合背景以及他最多就是程度减缓，不影响他依然是迷茫的。作为一个妈妈，她也是迷茫的，是不是？想问，但是
我不针对你啊，你这个问题问得很好，因为很多同学犯了这个错，趁机刚好讲了，肯定有担心自己想说，对，是的，所以他更多是逆位，他不能顺畅表达的同时呢，他可能减缓一点，但他减缓的方式不代表他彻底的看开，对不对？他只是说因为半年了，高低点，对，底色还是得看底色。好，这是赢者逆位，我觉得他妈妈就处在一个，你说矛盾吧也矛盾，就是半年多了，多少带点心软，但是呢，也还是很迷茫。我觉得你妈是真的看不上你男朋友家庭。星币五逆位，星币五逆位怎么理解？结合你们可以把土元素放一块解。星币五逆位，冲突、矛盾，基于现实、基于钱的因素等等，以及呢，我觉得其实这个牌是能看到你妈妈的特点的，真看不，你真看不上。我让你妈妈这个牌我也看不上。我觉得你妈妈底色是没有安全感的，她的安全感来自于当然我不知道你原生家庭的情况啊，但我觉得你妈妈是想你过好日子的。就这个牌其实明显怎么看呢？就是已经动到了土元素的不安了，就不是针对于你这个人或者是跟你的关系了，而是我们说过土元素是肉体身体，对不对？以及土元素是最根源性的稳定感。一个人如果活在世界上没有土元素的时候，是真的很不安。我不是没有土元素吧，就是他土元素不稳定的时候，你就想一个人站在地上，他地上有裂骨裂痕，他是这种感觉。对，那你妈妈就是很典型的土元素都是逆位，又是星币五的时候，我觉得你妈妈站在房子上，她都觉得房子地板是翘脚了都，就真的站不稳的感觉。所以我觉得你妈妈本身是没有安全感的，再加上你谈这个男朋友让她也很没有安全感。是的，但是要具体要看你们家条件，你们家情况。就你想是不是？所以你妈妈的土壤是非常，你说贫瘠也好，或者非常的真的是不安的。这是你妈妈非常关注的，但是这也是问卜者最没有看到的部分。好，就是我觉得你妈妈除了担心你男朋友，但是我觉得她担心的以及担心你的生活，来自于她自己的安全感缺失，以及我们说过土元素会有一种沉重感，能理解吗？然后处女赢者牌对应处女座这种逃避特质，我觉得也是有的。但是可能你妈妈跟你沟通的时候，不是直接的沟通，说我自己也有一些安全感缺失的，你妈妈可能不是沟通这个，你妈妈就会说你男朋友太穷了，她是这种沟通，这也是非常处女座的表达，能听懂吗？你妈妈沟通的一定就是逃避性的沟通，你这男的不行，这男的太穷了，你嫁给他你就吃苦日子吧，他可能是这种沟通，这是全逆位，这是星币五破碎的沟通。可是你要知道，都是土元素还都是逆位的情况下，你妈妈自己是一个，至少她跟你的关系里，她也感觉不到她自己的安全感，以及她跟你的关系里面，她也是一种很沉重的感觉，这是你妈妈的底色。穷困潦倒，是的，当然要看背景，有一些牌面你往深了追的话，比如你妈妈可能也在感情上吃过没有钱的苦啊，有乱七八糟都是有可能的，要结合背景，在这里不方便拓展啊。好，然后恋人逆位呢，沟通上的屏障，我们说过，他又是双子座的，然后大家还记得双子座最大的特点是什么？打听八卦，乱七八糟。前面后面不是有说吗？我觉得你妈妈也是会问的，就是你妈妈没直接跟你沟通，但是问东问西，打听，旁敲侧击，看你过得好不好。我觉得你妈妈会干这个事儿，这个行为也非常双子座，侧面了解。看问卜者和男朋友精惨。还有一个呢，这个牌还有一个恋人逆位，其实我觉得本质上，你妈妈那么反对的情况下，又出现了恋人，就是我觉得他是有做过思想斗争的，因为恋人本身是祝福的，还记得吗？恋人是有被神明祝福的。不行，你先会分心，有被神明祝福的，但是逆位，我觉得你妈妈尝试过接受，她可能真的接受不了。这个牌是真的有尝试过接受，有尝试过接受祝福等等，但是她可能真的接受不了。所以恋人对，没有说服自己，所以恋人逆位，一个是他跟双子座有关，那同时他也跟对，同时他也跟沟通有关，我就是结合赢者逆位的这种沟通，结合星币五的沟通，他是担忧的，但是他的沟通方式可能让你不舒服了。然后呢，这是妈妈的牌，然后未来的发展，星币皇后，其实从这个走向来说，你们觉得走向发展如何？还是很担心，但是关系发展呢？会好转，是的，没有恶化，其实是相对好转。以及我们说他是摩羯座，就是母亲的这层关系，还好。我话打断，咱也不好评判啊。黄黄的应该还不错，是的，就相对来说关系会缓和一些，但是妈妈还是操心的，以及说，你要从画面上来看，其实就低头了。所以我觉得关系后面会有缓和一些，没吵还行。对，缓和，然后呢缓解一些，以及妈妈的担忧还是在的。但妈妈的担忧就变成什么？碎碎叨。我们还说过新币皇后那种操心的那种，叨逼叨的这种方式了。对，但是关系总体会缓和一些，以及说问卜者跟这张牌怎么理解？你们想一想，问卜者未来，我觉得问卜者后面也会感觉到一些不安，基于现实因素的。就是我觉得你后面会体谅到你妈妈的用心良苦，时间问题。补土了，补了问卜者的土，懂吗？
会看到土元素，看到现实因素了。我觉得你的苦在后头呢。当然了，不是危言耸听了，只是我们说未来的发展，一个是会缓解一些，妈妈的担忧还在，但是呢，你后面也会听懂妈妈的一些话。这是关系上的发展，这个灵感对应大家听懂吧？建议怎么理解啊？圣杯八，咱也不好直接建议你分吧，你走吧。圣杯八是一种重新评估的能量，还记得吗？就是你需要重新从你的情绪中抽离出来。我能明白知和行之间还有一个长城那么远呢。圣杯八是一种你需要慢慢从，就是如果是我建议啊，从情绪出来抽离出来，慢慢去重新思考。我最多会建议到这儿，但我不会直接建议分手。我不会把圣杯八理解为分手，以及像不像回家，回头是岸吧，就这种感觉。跟妈妈多聊聊天，我觉得还是能缓解很多的。以及你妈妈对你确实没有更差的想法。明白吗？